按27乘。2. 直径1正负2牛米的力矩拧紧离合器压盘固定螺栓。GL4G18 CVVT 发动机装配过程已全部安装完毕。GL4G18 CVVT 发动机典型故障维修案例。案例1 ：OCV 阀卡滞故障。故障现象通常出现汽车无法启动或怠速不稳现象。原因分析一般是机油过脏或发动机气缸体、缸盖在机械加工中的铝屑未清除干净，导致 OCV 阀轴心被卡死。排除方法：一、先关闭点火开关；二、然后断开蓄电池负极线；三、将 OCV 阀插头拔下，拆下 OCV 阀；四、用清洗剂对 OCV 阀进油孔、回油孔、进角油腔和持角油腔进行喷洗；五、喷洗完成后，用气枪对 OCV 阀各油孔及油腔进行气吹；六、不停地给 OCV 阀通电、断电，时间间隔很短，让其在导通与非导通的情况下不间断地运行一段时间，然后再用气枪对其气吹，反复2到3次检查无发卡后，装车试车，故障即可排除。如果仍发卡，则更换 OCV 阀。注意事项：一、不要在高温环境及火源附近作业，以免造成清洗剂被点燃或爆炸。二、导线的长度应在1米以上，建议维修站对导线加装继电器。三、在 OCV 阀清洗过程中，不要将 O 型密封圈碰伤，不要将阀表面划伤及磕碰，同时不允许将阀掉落地上。四、故障排除后，将 OCV 阀重新安装完好，确认拧紧螺栓的拧紧力矩为10牛米。五、对反复清洗无效的 OCV 阀，则予以更换。本套视频有多位汽修专家经过几十年的时间，收集国内外全部汽车维修资料、视频及维修手册等，资料更新及时，是目前国内汽修知识最全、最新、排名第1的汽修资料网站。本站郑重承诺，您需要的资料这里没有，退全部费用。您看视频后学不会汽车维修，退全部费用。您学的资料不是最新视频，退全部费用。通过视频学习汽修知识，可在短短1到3个月时间快速掌握，自己开店当老板，日进斗金不是梦。